唱一首歌，是因为我爸爸的关系啊，我才写这首。我爸爸是一个远洋渔船的船员，从我还没有出生的时候就是了，一直到现在他还是远洋渔船的船员。为什么没有当船长？不用功吗？为什么你们不会笑？你们敢笑我爸爸是会看。然后因为家里的关系啊，所以我刚出来社会工作的时候，我的爸爸一直很希望我找一个正当的职业。在他的想象中，他觉得正当的职业就是那种朝9晚5，还是朝5晚9，就是早上9点上班，下午5点6点下班那种，朝9晚5嘛。哎呀哦，这样比较好记来。你们要习惯了，我都是这样聊天的。啊，如果有任何的疑问，你可以举手，没有关系。啊，但我不见得会理你。但是你一定要有勇气举手。怎么会有轰轰的？是我的吗？有一个频率在催眠我。然后我刚出社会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在唱歌，就是刚退伍的时候，那时候就是土城乐团。我爸爸也吓一跳，你怎么跑去搞乐团？因为他跟我的想象应该差不多吧。那时候我没有组过乐团，土城是我人生组的第一个乐团。啊，乐团里面有2个我觉得很恐怖的乐器，一个叫做电吉他，就是还有一个是鼓，有爵士鼓，砰砰砰砰砰的。我那时候听到要组乐团的时候，我也吓一跳啊。我觉得这2个乐器很不受控，很恐怖的。然后但后来我觉得很好玩，因为认识了一群很好玩的朋友，就是土城乐团的其他团员，也因为他们，所以我才有机会认识别组的。因为我的鼓手是资本的卑南族，我们的团长还有另外一个主唱是排湾族的，就去他们的部落在新园。哇，觉得他们的部落好棒，因为那时候我没有很在乎自己是不是原住民这件事情。然后到了他们部落的时候，我高中以前没有交过别族的朋友，因为我心目中的原住民就只有一种，叫做阿美族。平地人比较复杂，有3种，一个叫外省人，一个叫闽南人，一个叫客家人。我的世界那时候很小，原来原住民比较复杂。现在几族了？哇，听说还要越来越多哦。他要到什么时候才会结束？分那么多族，人口也没有比较多啊。那时候我就觉得，我那时候没有觉得原住民很怎么样，然后一直到去了他们部落的时候，哇，卑南族、排湾族，真的从吃的食物就不一样了，讲的语言好像另外一个国家一样，然后再到祭典，他们穿传统服的时候，我觉得根本是另外一个世界了，怎么差那么多？就是我心目中的原住民，我还以为都一样，可是真的都不一样。然后我才开始回去看我自己部落，回去关心我自己的部落的年轻人，是不是跟我一样？就是那个有一段很无所谓、很茫然的、很迷茫的那个年纪。那个玩团很开心，可是我爸爸就觉得我在干嘛？怎么会跑去那种？他觉得他没办法接受，而且我爸爸就是久久一次靠岸嘛。他每次靠他都是念我一下，就是到台北，然后特别来找我，然后就他没有念，好像没办法完成，就是觉得我不会改写规则这样。啊，他想到一个方法，就是要我去当职业军人，然后就本来用讲的，可是我都不听啊。然后后来他懒得讲了，就是用简报的，有没有？把那个职业军的那种简报啊，放在家里的餐桌上啊。客厅啊，可是我都没有理。后来他已经受不了，就放在床铺上面，睡觉一定会看到。不知道，等到我2006年图腾真的发了第1张唱片的时候，他好像觉得说啊，好像这个就是我那时候很想要玩团，想要唱歌这样。
他有一点点接受，可是他还是没有看过我真正的表演，没有。可是命运真的很奇怪，就是我觉得命运说那时候，其实台湾的2007年是台湾整个世界经济景气最差的时候，08年台湾还在发消费券，你知道吗？很惨的那种。我爸爸也觉得说，啊，你搞音乐也没搞头，现在景气那么不好，已经没有盗版了，连大家都还要再下载了，盗版已经没有空间可以赚钱了，现在都下载了。他还是觉得奉劝我去好好去找一个工作。08年的年底，我觉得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天上掉下来的礼物。我那年居然得金马奖最佳新人。那年有一个电影很夯，叫《海角七号》，然后最佳新人奖的对手那时候是茂博跟田龙结婚，还有帮我把南海的那个小弟弟、老人、女人跟小孩。我是原住民，全部都是弱者。我不知道啊，就那种气氛很奇怪啊。我就得奖了。就差不多12月初的时候颁金马奖，在台中，我让我开心了。我第一个人想要给我的家人讲，我妈妈也疯狂尖叫的。当我给我爸爸讲的时候，我爸爸反应实在是让我觉得太经典了。爸，我得金马奖了。我爸说什么？金马奖？金马奖不是很大吗？他给我讲了，啊，你不是唱歌的吗？我不知道，我的心马上碎了一半，很奇怪的感觉。但我爸爸还好，他反正有得奖也不错啦，金开头的，阳光很好，他金曲、金钟、金马，于是他就释怀了，就觉得说他同意我，同意我很认真，就是肯定我很认真在追求自己梦想的这条路上，然后其实那时候跟他聊天的时候，就是在金马奖得奖完毕之后，就问我爸说：“爸，你到底有没有什么梦想？”其实那时候还有我妹在场，还有我妹妹，因为我比较不好意思开，我妹妹比较会撒娇啊，跟爸爸开我问这种问题的，我爸爸没有回答，但是后来也不知道他为什么，就是跟我妹妹通电话的时候，他很真心的讲出他的梦想，他说他想卖把布，你知道把布吗？就那个把布冰淇淋那个。我也纳闷，怎么会是这种梦想？我那妹妹打电话给我说，爸爸说他的梦想是什么？我说是什么？我那时候也很期待，卖把布啊！啊，卖把布，怎么会是？你知道吗？怎么会是这个？我也很讶异。当爸爸跑船跑太久了，他曾经看过我的表演，在我得金马奖之后，然后。他可能很羡慕我，就是每次的工作可以跟很多人聊天啊，讲话。你知道，演员一传啊，传一出去啊，1个月、2个月，甚至半年，船上就那几个人，讲半年已经没有话讲，讲1个礼拜应该没什么话讲，没有什么机会开口，没有什么机会好好跟不一样的人。就是每个人说像一本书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他没有办法去看到，就是想要找到很多人，想要知道外面的世界是什么样的。他想要聊天，他卖把布是最简单的，在挖冰淇淋的时候你上就可以讲话了。所以他很期待那样的工作吧。我在想，所以我开始觉得说，我很感谢我爸爸，甚至感谢我的家人。让我愿意，就是可以让我在追求我自己想做的事情上，就是给我这么大的支持的。
然后我也感谢我爸爸的，然后写了这首歌《鸳鸯》，送给大家听。